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聊一个，可以说是非常重要，但我们可能又不太常跟别人提的话题，那就是当年纪越来越大，心里难免会有一些焦虑，那要怎么把这些焦虑转化成一种内心的平静跟力量呢？这算是一份特别为我们熟龄朋友设计的实用指南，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我们先从一个问题开始好了。这个问题，我相信很多人可能都曾经在心里问过自己，只是不太好意思说出口。那就是你有没有曾经担心过自己有一天会不会变成家人的负担呢？如果你有过这种想法，请你先不要自责，因为这种担心真的非常非常普遍。其实这种藏在心底的担忧，在心理学上，我们可以给它一个名字，叫做生存焦虑。它就像一种看不见的压力，随着我们年纪增长，身体状况改变，很自然的就会浮现出来。所以说，这个生存焦虑到底是什么呢？简单来说，它是一种慢性的压力。你想想哦，它里面混合了好几种情绪，一方面是害怕自己的身体记性越来越差，另一方面又会有点内疚，觉得自己好像没办法再像以前一样在金钱上帮家里什么忙。那最深层的就是那个最怕的，害怕自己会拖累家人。你看，当我们能把这种复杂的感觉说清楚，给它一个名字，这就是我们开始面对处理它的第一步了。那么这种焦虑在我们的大脑里面是怎么一回事啊？其实是有科学根据的哦。当我们一直为了还没发生的未来在烦恼、在害怕的时候，我们大脑里有一个像警报器一样的东西，叫做杏仁核，它就会变得超级活跃，一直响个不停。所以这真的不是你的问题，也不是你爱乱想，这是一个很自然的生理反应。可是你想哦，如果这个警报器一天到晚都在响，会发生什么事？那后果其实还蛮严重的。它会把你现在的精力都吸光光，身体会不断分泌压力荷尔蒙，这不只会让你觉得身心越来越累，甚至还会加速整个老化的过程。所以你看，正视这个问题有多重要。好的，我们了解了问题是怎么来的，也知道它有什么影响。那现在最重要的，我们要把焦点转到怎么办上面。其实这里的关键在于一个非常强大的心态转变，就是我们要重新定义自己作为一个长辈的价值。这句话我希望大家可以把它深深地记在心里。你现在能给家人最珍贵、最棒的礼物，真的已经不是钱了，而是什么呢？而是一个情绪很平静、内心很稳定、充满爱的长辈的存在。你的在，你安稳地待在这里，这份安定的能量才是家里最无价的宝藏。好，这个核心观念我们知道了。那在生活里具体要怎么做呢？接下来我们会介绍一套非常实际，你可以照着做的指南，总共分成4个步骤，一步一步帮助你找回身体跟心理的平静。这4个步骤分别是：第一，身心觉察；第2步是自我调节与安抚；再来第3，拥抱内在的自己；最后第4是重塑人际关系。好，我们一个一个来看要怎么做哦。第一步叫做觉察，这个听起来好像有点玄但其实超简单的。它重点就是，当你发现自己又开始在烦恼未来的时候，先不要急着把它推开，也不要骂自己说哎呦又在乱想，而是去看见它，承认它的存在，而且不要去批判它。那要怎么练习呢？来，很简单哦。首先你先去感觉一下你的身体，然后帮那个感觉取个名字哦。比方说我感觉到我胸口闷闷的，或是我的肩膀现在好紧哦。接着很温柔地在心里跟自己说，我知道了，这就是我又在担心未来了。光是做这2个动作，就能启动我们大脑比较理性的部分，帮助我们从焦虑的漩涡里先踩一下刹车。好，第2步，调节，这一步超级重要，因为光靠脑袋一直跟自己说别想了，别想了，老实说通常没什么用，对吧？所以我们要反过来运用我们身体的智慧，从身体传送安全的讯号给大脑，这个由下而上的方法才是最有效的。这个比喻真的太棒了。你可以把吸气想象成是我们身体的油门，它会让我们变得比较警觉、比较亢奋。那吐气呢，它就是我们身体的刹车系统，
它会启动那个让我们放松的神经。所以下次你觉得很紧张的时候，记得哦，把注意力放在吐气上面，试着把气吐得慢一点、长一点，你马上就会感觉到整个身体都放松下来了。那除了呼吸之外啊，做一些温和有节奏的运动也超级有效，像是每天出去散散步啊，打个太极拳，练练气功。这些活动不只对身体好，更重要的是，它会让我们重新感觉到对自己身体的掌控感，会让你体会到，我还行，我的身体还是听我的。光是这份能力感，就是一剂很棒的强心针。再来第3步，自我慈悲。我们心里常常会有一个声音在骂自己，说自己没用了啦，会拖累孩子。我们换个角度想哦，这个声音其实不是你的敌人，它只是我们心里的一部分。因为太爱这个家了，太害怕了，所以才用这种比较激烈的方式想要来保护我们。所以下一次当这个声音又跑出来的时候，试试看不要跟他吵架。相反的，我们可以很温柔地跟他说话，在心里跟他说，谢谢你，我知道你这么爱这个家，我们现在很安全了，没事了，你可以放下这个重担了。用这种慈悲来取代对自己的苛责。好的，最后一步也是非常关键的一步，叫做重塑关系。这里有一个观念哦，我觉得可能会颠覆很多长辈的想法哦，那就是对已经长大成人的孩子来说，父母亲那种长期的焦虑跟不开心，往往比任何金钱上的需求都还要让他们觉得更沉重、更无力。那要怎么给出这份平静的礼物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在孩子回家的时候，给他们一个温暖的微笑，好好的听他们说话，让家里成为一个没有压力的避风港。同时也为自己走出去，多参加一些社区活动，建立自己的朋友跟连结。你的快乐就是对孩子最大的支持了。说到这里，我们来总结一下，请你一定要记得，你能够留给下一代最珍贵的传承，真的不是存款或房子，而是你内心的那份平静。这份平静，它本身就是最大的祝福。所以，说穿了，整份指南最终极的核心观点就是这么一句话：你能为你的家庭做出最大、最好的贡献，就是把自己照顾好，让自己成为一个祥和、安定的人。所以，时候了，我们可以练习把心里的那个问题，从我还能为别人多做些什么，慢慢的转移到我要怎么让自己每一天都过得安心一点。照顾好自己，就等于是照顾了整个家。最后，我想要留一个小小的问题给大家思考。听完今天这些，从现在开始，你打算选择用哪一个小小的行动，为自己的生活带来多一点点的平静呢？哪怕只是现在，就跟着我做一次缓慢的深呼吸，这就是一个最美好的开始了。